也是我这次获得牡丹奖的表演的曲目，说的就是陈世美和秦香莲的故事。陈世美进京赶考，得中了状元，后又召回驸马，三年不回家。秦香莲带着一双儿女找到了京城，门官就是不让秦香莲进去，秦香莲呢又是非进去不可。那么到底进去没进去呢？您就听我这段《香莲闯宫》。秋风乍起，雁归南，重阳将近九月天。片片的钟鸣折旭日，蒙蒙细雨洒人寰。怎么说的是张三阳清早起来卸下门板，就把那酒幌高高悬。忽听得那旁有人长叹，他就走过来，结列一身贤孝双全，千里云夫历尽万难。又可敬又可怜，他是可怜可敬的秦香莲。你看他蓝色的绢帕不上罩，身穿麻布旧衣衫，面色苍白，含着忧郁，风歌出妹双手牵。张三阳他又是摇头又抱腕，叫香莲，你的眼圈暗暗泪斑斑，莫非你是昨夜无睡眠？秦香莲苦笑一声，把头点我是盼星星盼月亮，只盼着你家大团圆。今日要见夫君的面，我是思绪百转想连天。昨夜晚我眼望北斗盼天亮，恨不得托起日子上出山。时候不早，烦您就带路，您的恩情难报还。变出风身体无气把人都斩，秦香莲鞋跟带雨不与蹒跚。说什么一去两三里，四五条小路曲曲弯弯，走过了亭台六七座，八九十家炊烟。猛然间抬头看，驸马府金碧辉煌在眼前，十几个家丁出入往返，他们抬的抬，端的端，扛的扛，可就搬的搬，没手的他是一个七品官。说这七品官他这是个门官，嘿，老天爷怎么给他整了一副好品官？你看他宽脑门，下巴尖，塌鼻子，有点尖，这个豆豆的嘴儿是地包天，锥子的耳朵像个竹签，他还长那么一脸的黄赤斑。门官姓白呀，他叫白老伴。白老伴今年33，好搞同性恋，双娇又公开，说话娘娘腔儿，动作臭又酸。你看他指手画脚的喊得欢，哎，我说哥们们，你们别怠慢，驸马爷就要过寿诞，咱们 OK yes 好好的干，干好喽，奖金立马就兑现。有了钱玩着赚，咱们跳舞蹦迪下酒店，洗澡按摩嫖妓院，这个三陪小姐会发现，他们个模样都好看。文官他正在扯闲篇，张三阳走到了近前做寒暄，为什么说话扬起笑脸，口尊声门官大人，您别发烦，不是我有事来求您，我给您领来了一位女神仙。哎，昨夜晚他住在了我家三元店，我这个女人真有钱，就是除了英镑就美元的。今天他要把驸马见，据说是啊，驸马的图像亲历无间。张三阳扑头把脸拿着开涮，乐得个门官颠倒颠的。你看他睁开双眼抬头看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莫非是您是夫人秦香莲？秦香莲轻提莲步心辗转，飘飘下爱泪连连，说上官呐，您怎知我的名和姓啊？这夫人二字我可不敢担。这个门官急忙搀起了秦香莲，这个满脸堆笑说当年，却原来门官的老家也住荆州县，和陈世美呀同住在这城南陈家滩，自幼儿一起来玩耍，他们亲如兄弟一样般。陈世美十年读书未赶考，才艺够拔走，别厌多穿，
这个门官也是不简单的，马子马成是为了马屁紧着跟。说这一年陈世美结婚办喜事，豁这个门官又送银子又送钱，他送了八个大花篮。在这婚礼上，门官是见过香莲的面，宾客太多，这香莲怎么能够认得全呢？斗转星移，一会儿过去了十来年，陈世美是金榜题名做状元，正赶上门官在这流落开封府。嘿，他怎么那么巧？不打不撞，在这驸马府里边做了门官。他总想找机缘与驸马告辞，比当年好，让驸马提着干呢。可这驸马与门官级别差太远，无法靠上前。他在心里边正发烦，哎，没想到秦香莲寻君到府前，我这个门官呢，把这放在这这么一个丁娇人，这个要心机，把他开门前，把他跟着他说着，人要发财走运，就在这么一瞬间。驸马的老婆孩子，我给他引荐，让他们夫妻父子大团圆。驸马爷要是一高兴，哈哈，我家的祖坟都冒仙烟了。这个门外，这个柳的香莲刚到往里走，突然间，他的心里边不由得一呼噜，妈的妈的，咱老了喂，我真是这个三十八斤大混蛋了。咋就忘了驸马爷早与公主结亲缘？我要是领他去把驸马见，我的升官难，发财难，弄不好我的脑子当家伙命难。嗨，要求我是坚决不照办。哎呦，那也不成，人家是结巴的夫妻十几年，那俩孩子都是驸马的亲骨肉啊，还是他家族后代的香烟呢？千难万难，真难死我了，难难难，我这一苦二苦，好可怜。哎，我说夫人呐，哎，我说话您可别见外，门楼再高，夫人您想进谁干什么？可就是吧，他是因为。对了，奴才我这说话走大胆，您看您呢，您跟俩孩子呀破衣烂衫，这不马虎，黑背藏獒啊，比驴都大呀，那个老沙皮呀，这埋的是胳膊疯癫癫的，狗仗人势啊，那个天生势力，哎，见着穷人他就梆了梆了的往上窜呢，万一要是咬住了狂犬病，咱们老百姓啊看病难，现在的医院就人钱呢。这个 CBB 超肯定给您查了个遍，这个祖坟上写满了人参狗宝乐个遍呢。还有呢，养病期间你得吃补品吧。哎呦，这三不来不含三难吧。能关的这满嘴说胡话，张三娘有一条要递上一间，他送俩孩子陪着手头快快快赶快跪倒门前，东哥出来说话的跪倒，此时别与你们家大叔公谈。门官他一见傻了眼呐，这俩孩子都跟驸马有血缘，要他弄感冒吧，转肺炎再传染，谁是他是爹多流感？驸马怪罪打成了孙子，他急忙夺出我的店家伙，不敢为孩子遮住了头上的一片天。张三娘忙给这个香莲递的这秦香莲不耐烂，借粮逼他这闯进宫内四下观子。往上看，鱼龙腾飞，金龙见；往下看，金丝鲤鱼跳龙潭；往左看，乌兰巨大，绕着龙管；往右看，那个假山叠翠上桥湾；花园里插着嫣红，连成了片；开着叶上的秋菜长大，紫罗兰的菊花少有红牡丹；花丛中，金鹅潭里高举着黄罗伞，在那伞下边站着这么一位美婵娟。你看他一头的青丝是过去花瓣的，再来一顶宝石花的三凤冠，头发红一根白，芙蓉花的脸，柳叶花的长眉细又弯，水灵灵的葡萄花一双杏花眼，这宝花的耳朵三个花耳环，这兰花的鼻子是金兰花的嘴，姑娘花的红嘴唇性感又美观，昨天花的霞配是金光闪闪，八宝花的臂带就在柳腰根缠，石榴花的罗裙裙边根卷，金莲花的小脚是麦穗花的尖，白生生的这。这是绿色花的手啊，小手根比着干花花根更鲜，花根鲜鲜比花上身，小尖尖的脸是脸儿倒比百花娘的花更鲜。这秦香莲看到了此处明白了，他进去
当朝公主在此前，静悄悄，两个女人面对面。突然间，一声惊雷震破天，香莲闯出的惹了祸。